人即战追，追要甜，心要狠。不风是要说风，不远是要说远。文到两边整，个人就向前冲，花女向前行。只要老子的宝贝装点满，管你妈比黄人升天不升天！哎呦我的妈！我气得我熬腰手不香香。我他妈，你我出的啥子馊主意哦？什么？我给你出这个主意还要不得啊？哼，要得我求。我给你看过儿媳妇，你自己拿不出来彩礼，才给你想的这个办法哈。对。你想的办法不是一点点儿，别老子你嫁个牛鞭儿，还说喊我换点彩礼来当儿媳妇，搞半天是你妈个无保护。难道说要不得啊？你算哈儿这么有熬老妹儿，你嫁过去哦，就捞人家12万，人家儿媳妇才多，才8万8，你要是纯赚都是2到2万。我炸4万，4万？就啥？那你还怕红包在我这一顿大点了？短包，老子我硬亏8家。乱炫！你龟明明赚了，亏你亏了老点喽？亏点倒噻，打了3天。啊，死了哇！啊，头天结婚，第2天就入坑。哦呵，齐3就把老娘整来打单身。我晕！别跟你说，真到天老娘是找你来推媒钱的。你想干啥呀？要钱错，钱是胸膛后是背，要钱就在老张牙子高头回。牙齿高级会，老子还没见到我这牙齿高级会。干嘛？会就会。哎呀，这啥子招式弄就怪哦。老子明给你看，我是遭风中熬过的。啥子？我的牙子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。